我种的牛油果花盆里面有超级多的小蜗牛，看得到吗？这些一点一点的，全部都是小蜗牛，整个花盆里都是超级多。山上的雪还这么厚。今天晴天，大太阳，出来走一走。山上有人在滑雪下来，好酷。这里平时是一条车道，但是现在已经封了，因为雪太厚，没有清理。看看这雪有多厚，而且这应该是已经化了一段时间了。好警惕啊，只要人一靠近，就都站起来了。这里真的好好，左边是河，右边是山，而且周围没有任何的遮挡。